臣妾这一辈子只一心一意对过一个男子的就是你，臣妾一路陪着皇上走到现在，皇上就一直怀疑臣妾，对臣妾也是万般羞辱。我凭什么说累了倦了，这让你母仪天下你还有什么不满足？岂看你如此疯魔，不朕废了你！不用皇上废了臣妾。 臣妾做这个皇后已经做得厌烦疲倦，不想再。清白两个字，臣妾都说倦了。只可惜皇上已经不是当年的四阿哥皇帝了，朕早就不在了。皇上与臣妾曾经结发为夫妻。 如今臣妾断发为敬，给去了的清明和红历。这些日子，我还是不是想起很多人？想起姑母、阿如。 会想起绿云、玉言、易欢，甚至还有魏延安。这宫里无休无止的谋算争斗，让人厌烦。为了恩宠，为了亲族，为了这么多名将军，真的值得。 我如今想起来，我好像跟昨日一般，又好像什么都没发生过，所以我念了，我念了，如今却明白了，花开花落，自有时。